请对讲师慈悲，前到东，坤到东，讲师走。请坐下。在这注意这边来的，大家早安。讲师早安。对地非常好，地种的非常好。这真呢，祝愿天无喜，天无喜，地无累，地无累，闲无觉。即卖这圣人在讲这物件，这就是咱常识活当中都应该需要的事。了解，去来研究，尤其是咱从司马科这条路在行，对这个死的方面，死有包括了文学、艺术、甲哲学、甲宗教，这内面拢是死的内面。死嘛变成歌，较早讲诗歌，所以呢，诗嘅作品，大家呢进入道中来，才是沟通。来社会，对这研究爱产生兴趣，爱有兴趣，那么有时候要互咱创会，你就是站起来，徛好势，徛得好势，伫底方面，咱人生当中世间有底，无就咱规范着咱的行为，无就咱规范着咱的行为，那么咱若无底。讲迄个囡仔，迄个人拢有受教育，那么甲是了解咱的行动、咱的行为，有理来咱规划，自自然然，咱就欢喜，咱就欢喜。所以伫教方面，这个是过去圣人现在所做出来的物件，圣人是。有够得了后，咱做甲，所以这甲拢有蛮有力。我听讲，这个甲经孔圣人三世书定礼甲作春秋这甲经讲有传入来，但是呢，较近咱的社会、咱的国家嘛，足侪做正甲，拢足侪正甲，所以时间使。这种是孔子呢，孔子呢教人以诗礼甲来培养咱家己的成一个咱的德性会完善，会真完美、真善。那么这世间是有很多一条在行，咱有感觉空来，甚至呢，咱讲来嘛空空，来去嘛空空，所有咱做就是咱真正。来遮人工的所有做出来的特色一样，所以圣人来讲，诗、礼、乐三者是辅助，上重要教示的地主的项目。这三物件，从讲圣人呢，伊个三件地主内面了，差不多大家拢会晓，因为这是教地主的一个条目。每一个人拢爱透过这物件，以来当成就，成就圣贤，成就君主。所以来看咱这个请到3000地主，拢在这当中的咱这个佛法，所以咱有当时家己蛮轻视咱家己，也蛮对道轻视，互咱上会交代是做些，所以咱照圣人的规范。圣人的条目，慢慢一步一步来行，慢慢来行。后即个，咱会成就的高位，这成就的高位，只是讲惊咱唔做尔，讲惊咱唔做尔。所以呢，诗者是本无诗言，纯正的圣者。这个诗呢，是诗人过去，要了解这物件的人，那是较简单。所以因过去用真纯正，
真纯真正的性情来做出来物件。所以规正第2章孔子就讲：死300，一言一白是万事无瑕。时经300空八将，经过孔圣人的集足这死来选择，来删除歹甲删除起来，将好来叫做为本，拄300空八将。这内面所讲出来最主要的目标，是要互咱每一个人思想念头为正，一定来到这袂歹就过啦。来到这咱物件是咱自33坡离开老母娘，毋知偌久无转去啊。若要照今日讲的，主的开天，九的结地，因会成年，甲现在经过6、7月，已经6、7万年啊，无转去。所以这袂歹甲足深，所以咱要念头，咱的思想，拢有全部纯正。所以圣人贤人呢，透过诗来甲咱教育，互咱真正咱这个心会当无邪念。心若无邪念，就有正。正所做出来就是正事，后日就是正果。而且诗中的这语句真明显，诗中内面这几句来讲，浅浅来。虽然是语道也样朗朗声笑，这诗毋是大人会读的，囡仔会会朗朗地念出来。或者讲，刘祖仁咧讲啊，你这刘祖仁嘛，那就较早看到咧做兴趣我背嘅。自我讲手中事，游子心上意，临行如虎，讲义讲义为。虽然寸寸草心，过得三寸，但是之外，老母娘第三坡老母娘离开老母娘了后，老母娘甲咱再三叮咛，3年来个苦土，人叫伊日子，毋通转去。所以这个时阵，咱会当得这个良好缘分来得到佛菩萨。来开慈悲，让咱每一个人会明白，互咱归有正果，互咱归有正果。所以呢，囡仔当上会当背，但是要当了解，毋是很简单。所以伫这个读久的中间，慢慢会当明白出来。所以吟诗期间，请有益用反复之节奏。诗呢，读再读，慢慢读，就产生兴趣。所以咱是嘛，咱要看这个事实。人就讲这个，我迄这个我看过，你看过敢有法度通去了解？净空法师，我伫恁电视台看净空法师在讲，有一句在讲伊甲咱心经讲15摆。伊本身经来讲看几10摆，但即摆对神经就小可了解，伊毋敢讲伊足了解，了讲小可了解。所以，这个过去这诗经典册加经典，儒家册毋是安尼，随看就随当了解。因为圣人佛菩萨，因伫这世间所透过的这个经验写出来心得，来成就这样一本伊所留下的经典，所以毋是安尼简单，咱会当了解，所以咱一定要慢慢去来读，慢慢去来读，慢慢去来体会。所以这个诗呢，读心最容易感觉咱的心情。你认真来读，认真来读，读就上，就上，对咱的性甲情方面，足容易直接受感动，而诗也最容易深入人心，诗也最容易深入这人心。过去这个较早的时代，有一个时代，我看了这个是讲，伊的囝足歹囝，还可怜母的，也伊若请足侪家学来教，教
个，另外佫背后请一个。即个人来咧，即个先生来，拢有甲教，甲为个树啊，佫爱增加3尺5尺宽。啊，另外，恁树啊内面，当佫规一间去一间写间个厝，伊伫遐，逐日伫遐弹琴，伫遐念诗。啊，即个囡仔搬伫恁内面咧无聊，啊，逐日就来坐伫迄个，坐伫迄间厝个边遐，啊，迄个当时，哦，啊，坐伫遐徛咧念诗曲。弹琴啊！逐日来听，逐日来听，听到尾呢，这个囡仔已经开口做班者。可是这个老先生呢，伊开口要转去，啊，要转去中间再跟同伊讲。可惜无时间。哦，你这囡仔呢，若佫经过一段时间呢，成一个不了啦。哦，啊，但是较紧呢，已经改过足别人济。解决出来问题，所以伊从啊离开，甲伊老爸就讲，你慢慢啊，做过做我先生来教我，哦，啊从啊离开。后来这个这个小朋友这个囡仔成就清朝这个大将，清朝这个大将，所以咱来了解，这诗作容易深入人心，使人兴起了向善意志，使咱人心会柔软温和，有向善意志。这是古代圣人依附人自然的性情所作之行为规范。这呢是古代圣人社会我就讲孔圣人呢，一发老了后，周灭国，发高我当有天啊，带转来，带蒋介石转来，来到定国啦，讲贵有魔动之小处公干，公家进处，官家无所不求。讲大转来，我再定转来定高呀，恁大家人进来到遮来，毋是即个公家，是即个看家。公家进处，好保自在，官家无所不求。官的人呢是上哪软，上保守，所以拢无得到良体，那个传人定教育。上怎呢？三时书定礼乐，所以这时书甲礼乐呢，拢是圣人依据人自然的性情所作之行为规范。圣人呢，依据咱人自然的性情所做出来行为的这个规范咱的行为，目的在使人言行举止合乎正道。圣人三时书定礼乐。有这物件，使咱后代人去了解，伊目的，目的是要互咱人伫咱言甲行，咱记甲记当中合乎这个制度，该讲就讲，该做就做，该当就当，该听过就听过。咱来看，孔圣人3天地主独占言咧，中之这行，下之这做。以用无力有时，有时3天地主独占言咧，动甲停，动甲起，停甲稳咧，有法度通照这时代，照这运线咧行甲3天地主甲来医，所以咱来了解，慢慢学，慢慢去甲体会，咱真正读册，咱慢慢等慢慢读，慢慢去研究。所以学毕以后，在家中日常起居方面呢，诸如细琐尽在应对等细节。所以，咱来真道中学诗、读经典了后，咱转咱厝里，伫咱日常起居方面，修道毋是讲咱在做堂口有人修的，毋是讲伫出去交咧修办道，交咧办道，但是有人修的毋是。咱一定伫咱平常平日的日常起居方面。亲像细琐，敢扫内面，敢喝水，浸甲摕，一人咧讲话应对，这等等的细节，拢有所持守，透过诗、礼、乐，拢有所持守。要安怎保持？安怎来坚持？安怎来修复啊？在社会待人接物方面呢？诸如尊卑亲疏、关平等、相待礼仪，
那么讲这方面呢，伫社会台前接稳，咱学道坦白讲，咱若有咧做咧研究的人，交别人的举止行动绝对无相像，所以咱讲尊卑亲疏万金，并这上台礼仪内面呢，拢会当合乎这个依循，处处表现得恭敬顺从，彬彬有礼。所以咱这当中，长辈就是长辈，尊辈就是尊辈，比咧较下辈较下辈，亲就是亲，较远亲就是远亲，邻里相当就是邻里相当，这个上台的礼仪方面，咱慢慢来去了解。所以呢，咱有当时啊，细汉就教咱囡仔，咱这个亲戚来，这别讲呢，这上讲呢，这阿姨呢，这大姨呢，怎么来讲？囡仔，头脑都个，囡仔记得讲出了，慢慢来教，爱慢慢来了解，这个囡仔呢，咱拢无咧教，因为社会足侪是单亲家庭，单亲家庭呢，这个太太，这个先生，有当时要甲咱要趁钱，食饭的时间，食饭到尾可能无啦，时间能解，这囡仔就学袂来，学袂对人安尼学袂学袂做，到尾啊，这社会就乱，我咧问题，近几年来，咱的社会乱，甲这个情形安尼，咱煞来了解。所以咱就透过这个，拢有所持守，有所持守，在社会这有所持守了后，咱呢拢会当遵循，处处表现得恭敬顺从。咱受学道的人，学会人，咱处处呢，咱表现了安怎恭敬，安怎谦逊，安怎礼让，彬彬有礼，一举一动。拢足下这个礼貌，然后一言一行必定独然自立。在咱做人当中，讲一句话，这个行动一定必然是讲决定的难。咱徛起来，会当家己调做好势。只有压，你记甲记，免人讲压者得智慧。这个讲，你记，你记你记甲学起来面，学几篇内面讲，压都是德智化，压都是有德性的人所写出来，所以这是德的一个精华篇，咱就要了解，千万毋是歹，所以孔圣人讲，自受有双者之切，而上报的，自食苦则不高。所以咱来了解，孔圣人呢，伊平常若毋是做上松事有特别代志，伊平常拢会唱歌，嘛拢会家己自乐因为音乐对人的特性，最能产生了降低变化的方面。音乐呢，对咱人每一个人的这个特性，甲会当安尼软人内面慢慢甲你感化。你咧笑伫嘴里，但是烧伫脑里，动伫心里，慢慢是这个感化。耳雅静是音乐，是本有人忠诚和平的心性。讲孔圣的三时书定理了后，雅上各得其所，雅篇甲上篇呢，拢得到一个正位。所以，若讲这个是音乐呢，是本有人忠诚和平之心性，本人的出现，忠诚甲和平，这个心性所做出来。所以音乐的功能最能变化人的气质。音乐的这个功能，拢足容易变化咱人的气质。所以啊，看老人，你也一个人，平常都啊，家呢，摕一本歌词啊，到边啊唱歌，唱啊音韵啊，家己安尼
手甲头壳安尼摇啊，身躯安尼叮当啊，足快乐的款情形。咱人就是安尼，咱人就是安尼。有当时啊，家己自乐，无去甲人乐，咱家己会乐所以呢，这呢足容易变做咱人的气质。化内气相合，咱人内气无足济。先讲伫这社会拄着啥物歹的环境嘛足济，伫咱家庭拄着啥物无顺眼的啦，无顺心嘛足歹毋济所以透过这理解来化解咱的内气，互咱的这个内气变成心性，变成祥和甚至化富有为宜心气，化这歹气质、歹的气氛，变成一个足神奇的气氛。在音乐的风潮啊，在音乐慢慢来感应、感染的底下，足以保持和解的心境安尼咱保持咱真正心甲性甲体甲灵，拢逐项拢符合了符合了，足好，真和解真平和大家真和顺的一个心境，养成了善良的德性，养成了本来人之初性本善的这个德性，所以讲这个这个知识是叫安怎讲若报七祖之心，先前有其事，不着法。咱即马咧学道学，要将咱的老人的性质，从咱内遮所学着、所接着的性质，佮扳倒转来，扳倒当保持了七祖，囡仔当出世的心情，就报七祖之心迄个心情本来就先啊保持会调，无生善生贤，无生贤，起码慢慢对着第一个轮回所以建立了完美的人格，咱若真正养成了善良的德性，就我当咱建立了一个完美的人格。孔子青之应乐亡灵之青之，孔圣人呢了解这个物件，深深了解讲这个音乐的功能对咱每一个人应用足安大，所以伊用音乐来教育的弟子，伊用音乐来教育的弟子。刻画人群之主要项目之一，刻画咱人到这社会要安怎做人的一个项目的一项，使个人之德性、社会之风气都能自由之善。孔圣人讲，伊发的心乐者安之，必有信之，小教而止这孔子这是主罗本主之时孔圣人呢叫因弟子发的心，伊的指用，再等下主罗的人交老师，较接近老师的年龄。主罗差老师可能差6岁，差3岁6岁，所以交老师去讲话咱亲像一半当时是遵守无对，但是伊咱就一半徛伫朋友的立场第条孔圣人讲的讲我老师的指用主罗本主之时，孔子在讲乐者安之，朋友信之，小家怀之。那么这款经营不是大冬天这款经营咱个社会就大家拢自由之身所以是嘛，咱要了解，咱真在生活当中，叫咱过去的圣人的心境就拢相像。只是咱有去做，甲无去做尔。后一日红伊转去，咱袂转去。所以咱有时看经典，看咱的前言，慢慢去甲效法，慢慢跟圣人的福音慢慢学，使互咱毋通永远对大家轮回咱不敢讲这就是可爱，咱甲上帝甲上本来就是安来第9章，注完，民科数有几？民科数有几？克数低几？不可数低几？这孔圣人
讲一句话呢，我后来打倒孔家孔家店就是有诶啦，有诶家己来甲打倒孔家店啊，互我记着到了，咱无咱若周经理周生活经理，伊嘛是咱中的人，互阮呢有时去遐拜访，伫叔叔去互我死，因为我这本叔叔呢，经过2个老师甲我死过，了大来有学堂，就中等的老师，伊加阮2岁，伊教呢大来一个老师读过。我看伊迄本册点甲讲，我就拜托伊甲我写。迄阵咱读，家己交往先读，介绍甲我写，是为咱作者通叫啦，咱作者通叫。即摆呢，听咱作者前言，咱直接切出来讲了后，咱嘛感觉讲，还佫有一寡字毋对，所以咱佫通叫周经理甲我写。周经理呢，因为咱当时呢。咱磨头地区就是周经理的文学汉文成就，我听讲周经理阿公来老爸去北京参加考会中国各种的，但是考袂过，来讲考袂过，现在不管考袂过，所以文学作咱咱老周经理呢，对易经、对史记、对古文观止。所以呢，文学作词，我摕遐开始，是了后伫遐坐，好啦，我讲一句话互你听好。讲好啊，这边你甲你讲话点，我上爱听啊，你当然讲孔庆年讲一句“民可树犹记，不可树敌己”，这讲哪有你敢知？你看嘛，即摆你甲这讲哪你敢知影？我讲知影，安尼读也是清清尔嘛。写的字大家拢知影，但是这意思咱就是毋知影。圣人咧讲一句话，足深意思，咱是毋知影。所以我家勉励我咱逐个，读袂搁再读，读袂搁再读，爱亲像前5法师咧讲安尼，一本圣经几百字尔，伊讲看几十遍，咱了解。所以读字内面来讲，温故而知新，可以为书也。一来读。毋通讲，这个册是古册，这个册已经足久啊、足老诶，才看足济遍诶啊。认为就是讲，车诶故事我再看，你愈看愈新鲜，愈看愈心得，愈看愈欢喜。伊来讲啊，民可树犹记，较早诶人就是讲，迄是老周经理来解释话题来讲，早人。倒无流浪，倒无遐路出来，无普渡的时阵，你毋知影，伊倒真正奥妙伫倒一个，所以可树犹记，叫伊讲照安尼做好啊，茫互伊了解，免着互伊知影。不可树敌己，袂使互伊知影，会使叫安尼做，袂使互伊了解讲即个原理。即个时代无相像，老周经理嘛咧讲，即个时代无相像。都已经大开普渡，都已经大开普渡，要拯救咱遐日子卖，等于西方给人讲，所以咱袂使唔知，咱一定要知。